江志明议员绝对是平板的政治标记、政治标记吼。今日甲大家分享的是一个相信两字啊，两字相信。请问在座各位今仔是安怎来听？相信就要有希望，对不对？对不对？所以你有相信才来听嘛。第二点，法院也寄宽单互你，你敢无嫌敢？唔敢，因为你相信法院宽单来，你唔敢改先嘛。迄个内嘛是相信，而且你出点东西，所以相信重要性，对不对？政府每一年叫你交税金，税金哪来？你是不是要照时间交税金？你敢无缴？唔敢嘛？什么原因？相信讲税金是一定爱缴，无缴你就代志，敢不是？但是，今仔日的政府我都互咱相信无？无嘛？这个政府部队无互咱相信，所以一个国家的元首，伊讲的话，100个人，剩无8个人相信伊讲的话，伊还会当一疑啊呢？即个伫后面先进国家吼，伊早就 out 了，早就下来啊。所以讲吼，你看欧洲人拄到伊的政治人物，若无诚实的，偏着歹，欧洲人伫遐咯，不管看到因一个政治人物，若是无诚实，伊拢会甲讲 shame on you， 袂见识。台湾人足台湾人了足必死，台湾人拢唔敢讲，台湾人拢叫歹势来死。我相信在座各位兄弟，恁定来拄到歹势，对不对？歹势，湖南人甲我教讲，歹势做来进步，恁有容易无？歹势做来进步，我伫个小和平，伊做时事评论，也讲半年，差不多有300几人跟我联络，伊甲我讲，听我伫个小和平电台讲迄段时间，伊讲伊感觉做大人，原因嘛毋是我教。是因为我食阿公仔菜食足济，吼，阮老爸拢讲我阿公仔菜食伤济啦。因为我一生有13年是甲美国人到美做代志，替美国政府做工作。我搁11年甲荷兰人到美做工作，所以我这25年的底物件，拢是西方人迄个逻辑、迄个思维。西方人哪会进步，就是无迄个歹势问题。譬如讲，恁大姊。恁小弟，也是恁大兄、恁小姨，讲要甲你做点事业。台湾人我发10个有9个人吼，一定少。实在心烦的，无想要做，我嘛毋敢讲，歹势。但是西方人，我甲你报告，伊绝对会讲。我曾经看到一个美国来的阿兄甲小姨，甲我讲安慰。有一工，因大兄要甲因小姨借200块美金嘛了，200块美金无济嘛，起码算来有6000块嘛。你讲甲因小姨了甲因？我唔知影，我爱有啥物做你钱，吼！如果我看袂出来，我 I don't see any reason why I should have borrow you money。有啥我爱做你钱啊？即摆人讲袂出来吼，来，台湾人偌济歹势呢，人要甲你做一家伙啊，实在是吼，足无安，足袂安心的，因为人有倒去，但是都歹势，结果互我个，对到尾我要倒去，歹势，毋是做下进步吗？我相信恁经常去拄着有亲戚朋友的囡仔做保险，阿姨啦、阿金啦、阿伯、阿姐啦，拜托我这要先处长，啊捧场者啊，我都欠10万块就才先处长，厝边这个来甲你讲，拜托个啦，这个嘛，你甲阮头囝小讲嘛，你保一下保10万块就好啊，啊结果人叫1万块尔，啊想歹势啦，要先处长吼，好啊无，甲捧场一点，结果你怎甲捧场甲买一个保险？3个月伊无做啊，足济嘛！我相信拢因都真正拄着这款代志吼。搁一个歹势，就是啥？即摆拄着红包，拄着皮包，但毋知包偌济，包少，佮惊无面子，包济就敢足袂好。所以我即摆阮老爸，经过阮老爸过身，我就甲我的3个小弟甲小妹讲，拢无要想看项。伊讲啊，毋通安尼，我一世人包足济，我嘛包足济。但是你做一个社会，我做一个社会改革者，我若无改，我要去啥改？所以我一定要先改。最近我相信这几年来，相信在座咱的兄弟，拢有去拄着真侪亲戚朋友带新妇结交，都无咧想咧。
我伫美国12、13年，我毋捌看美国人的家族啊，为着争夺财产冤家啦。老实讲，美国法院哦，你会当去网络去查，美国的法院也是讲先进国家的法院，为着兄弟姊妹争夺财产的拍官司的，是台湾好一年哦，台湾一年我知影差不多有7万几件吼，美国可能我看袂超过100件，就是因为美国人自细汉就互教育讲。我爱靠家己，我毋是靠咱老爸老母。咱就是啊，咱叫国民党来咧洗脑，国民党来咧洗脑，洗到足厉害咧。甲今日让你洗，你敢知影？比如讲吼，国民党咧统治台湾，其实吼，我定来讲国民党吼有够厉害。台湾人应该爱较去特别去了解什么叫国民党。即中国人是世界有名的要求过啦，世界有名，对不对？你甲看吼。请一个代志，我拄仔讲我有相信嘛？你讲你相信这个政府嘛？我就相信。安怎讲？咱食的物件是安吼，就是最近咧油的物件，伊是经过啥？经过工业认证嘛，工业认证，毋是食品安全认证。结果政府呢，为着官商勾结，为着摕到即款微价的好处，伊当然伊袂甲百姓讲嘛，伊袂甲咱这纳税人讲嘛。啊，结果呢？咱即摆才讲哇，原来 GMP 是安怎样？哦，是原来 GMP 是一个工业的认证啊，工业哦，工业认证，毋是食品安全认证哦。所以咱拢去互骗。1980年，我去荷兰外交部亚洲科，就是北京伊讲荷兰外交部亚洲科工作啦吼。我亚洲科当然，伫台湾国民党的中国人的想法，教育来讲。科长就是我头家嘛，敢毋是？你若是财务部，还是讲业务部，迄业务部经理就是恁头家嘛。头人拢爱想法嘛吼。所以我去工作第3天，我的科长来甲我问一句话讲：你敢知影什么人你头家？我讲你啊，伊讲毋是，我毋是恁头家啊。后来我第2个问题，你敢知影啥是咱头家？我讲部长啊，因为考试为部长管吼。伊讲毋对，伊讲你爱注意听，对今日开始，你这个观念爱改变。荷兰的纳税人才是咱的头家，这是咱的头家。迄对我35年前对我来讲，迄是足震撼的教育呢。35年前，荷兰人甲我讲，咱的头家是纳税人，纳税人佫分2种，一种叫做原始纳税人，一种叫做次要纳税人，像咱贵医师。公务员，伊是次要纳税人，咱交税金，伊才有薪水通领。啊，咱什么人要来缴税金？咱靠劳费劳工拍拼，敢毋是？所以伫台湾拢无甲即嘛，国民党走来台湾70年啊，拢毋捌甲台湾人教你讲做头家啦。后尾的人，的囡仔就小学3年就开始甲你教一句 ：I'm a taxpayer, I'm the boss of this country。我是纳税人。我是这个国家的头家，咱毋是嘛？咱甲今仔日子啦，定家要选总统的时阵，有总统候选人了，甲手时来讲，啊，你是我总统的头家，选了我换伊比头家，所以咱是一个足无正常的这个社会，啊，造成到今仔日有这个累积吼，做啥物义工，毋是讲去公司行号去领去上公，毋是，一定爱去指定的老人院。就我老人搁去面顶袂简单啊！哦，我报错的。第2，重账就是一般无法度家己食饭，无法度家己洗衣服，无法度家己穿衫，重账包通东西。第3，孤儿院，你若一世人无甲遮个人斗阵生活，你毋知影你何等的幸福。这是高中要培养以前的囡仔爱受的教育。所以台湾的囡仔有嘛，规工都来补习，规工都来读册。伊就毋知世间有偌济艰苦人。有一天，忽然间有一个产车囡仔，起来做总统，伊若无去做这个袂像阿扁迄个过程，三级批评的过程，你毋知世间有艰苦人。我绝对无相信连前甲连胜文因咧变囝，我绝对无相信伊知影讲台湾有偌济艰苦人。你若有条件甲放假游民，你可以困一礼拜，我就相信讲你可能了解。所以咱。到时讲，咱今日要落水呐，今仔日要落水呐。比如讲今仔日，你听着拢
不管是媒体人，不管是资深的，不管是教授，开嘴合是讲主管机关，你捌听过？主管机关，有人捌听过无？你讲对？唔对，权责机关、权责机关，一定要我的薪水，咱是我的主管。你薪水我才好互你的，所以你有权利，你嘛有责任嘛。今仔就是无权责，所以做唔到代志，咱的公权拢袂感觉计较，袂感觉面硬嘛。啊，所以今仔咱咧对政府无相信，但是咱无伊的法度，无伊法度是看你，就是咱无迄个无迄款团结的力量。在座各位吼，应该是在全台湾我所有去演讲的场合吼，上介潮、上介认真的，即阿扁的议会支持阿扁的就是，迄信任拢是无变。所以全台湾是恁这人，才是代表台湾的未来。所以你唔是吗？看人讲人话，看鬼讲鬼话嘛。我的家己过去嘛呢，我的老爸在市政府公务局上班啊。啊，虽然伊足讨厌国民党，但是国民党的研究官、伊的经济人来阮兜，啊，伊来讲国民党的话呢。罗文虎，杨文山罗文虎做过港岛委员，甲阮老爸同窗的。罗文虎若办了选举，你市员选举阵，就上一堆秘书。上一堆散文，来阮兜，叫阮老爸去甲分，我拢甲阮老爸讲，迄落家老厝就好，啊，厝边隔壁若有人需要，去甲分的，毋免叫人家投，毋免投落阮。即是在台湾，到即摆为止，大家拢讲一个新国的，我去足一人厝的，摆变过迄落茶的边啊，吊甲规厝间，迄款政治人物写迄款迄个红字写，热心公益，我怎么看台湾热心公益呢？真正无呢，看你两样啦。你相信无？开你民大会，迄是为了社府好呢。大家若热心去参加你的立民大会，互你即个理会愈来愈健全，即个理愈来愈水的时，是烧钱啊，要换即个理，会带动即个理会放袂使嘛？敢毋是？结果毋是，咱立民大会要上会啊，上效果，啊，无无能参加吼。所以我讲，咱爱做一个观念的革命，就是讲咱一定爱从过去国民党互咱去做毋对的教育来代表，咱来去受新的观念。这新的观念讲好啥？对遮一人会真艰苦。下晡我伫南口迄个运动公园遐，有一个迄款迄个市议员伫遐做一个迄款迄个伫遐活动吼。活动时阵就开始来有人唱讲，你今嘛好无？伊就来讲，哪有好啦？连只要我都有人讲会条，你看咩？我咱不知道这我是讲，你即嘛好无吼？有人照顾你无啦？有人要照顾我？今仔日，咱大家拿回头看新政报告，交易税金或者政府，我对啥？我对即个政府爱甲咱服务嘛。政府甲咱服务，咱服务，因为咱交税金互伊，政府才有钱去成立国防部，饲人民啊，来保护国家的安全嘛，保护你我生命安全嘛。因为你甲我交税金，政府才有钱成立卫生单位，互咱有就地看病。有咧，即款看医生嘛吼。因为你甲我交税金，政府才有钱去成立交通部，咱铺路做着，咱开车行路毋计安全。因为你甲我交税金，政府去成立内政部，互你咧，互你即款迄个户政迄款户口簿啊，还是讲你户政资料寄你哪户政事务所。所以你若去事务所，你户政事务所去领一个户口证本，会记过去啊。过去你若去后壁还袂做台北市政之前吼，你毋知会记？你若去管迄个户政事务所要领一个户政证本啊，入门啊，拄着啥？拄着迄柜台甲你讲，你甲看，如果你爱我对不起哦，你是伊头家，对不起，我要领户籍成本，你哪一年啦？我中正的，34号窗口，你到37号窗口，就今日来啊，换迄边甲你讲，你有什么事啊？你是做无客气，你态度够歹，我你甲37号遐讲，你有什么事啊？对不起，我要领户籍成本，你哪一年啦？我中正的，不对，你到36号窗口。较早咱去户政事务所去用调苦讲是安尼调的呢。若无1994年阿扁来做台北市长，今仔日无人讲去迄款公家机关吼，会对你遐好来，无可能啊！阿扁来做总统了后，我的大伯83岁破病，伊也后生死，5囝死去，我带伊去阳明病院看病，
热天进门的时阵，有护士提囡仔要来吃饭，我大了惊过咧，你创啥？你创啥呢？我阿妹要来吃饭，后尾代志我想讲，阮就写个老个代志。咱吼，你做头家袂晓做，你咱毋过定要拄过安尼嘛。但是各位，若有去要欧美先进国家，我拢劝人讲，莫去中国，因为你去中国较大台湾是上好。你去泰国，你去柬埔寨，你去印尼，我讲还是台湾最好。我来听人讲台湾最好，我实是绝对佩服你，敢知影？当然我毋讲台湾歹吼，我意思讲台湾是一个足水、有山有水的美丽国度，但是台湾的人文真差，人文真差。你去欧美各国看卖，不管你去银行，不管你去公家机关，你入门，你看到所有的人，嘴笑头目、笑头笑面，个morning can I help you？ 会使甲你帮忙啥？就是后边啊，1994年做台北市长了后，所建立的迄个服务这个人民的精神，咱其实就是国家的主人，咱其实就是所有的公仆啦的这个主人，但是咱拢袂晓做主人，所以。到今仔日止，咱做这代志，拢去互人甲你徛在头尾顶，咱讲违法，毋对的代志叫咱来服从，叫咱来相信。咱话咱毋敢无相信啊，税金单来咱毋敢无相信啊，法单来咱毋敢无相信啊，法律法单来咱毋敢无相信。靠呀，我选举时阵叫咱你哪顿话，你敢要相信？我们袂使相信嘛吼。所以讲，今仔日这社会进步，甲今仔日主要紧就是讲，往你的选票。就是讲去解决你的命运，一个低薪上户嘛要开500块，人薪300、500美金，实在是咱人的这个价值、这量、这颜值、这里正、这这小吼，这里正皮啦吼。所以我感觉咱即摆是一个机会啦，即摆是一个机会吼。后壁啊，这个有够可怜吼，这是政治事件，后壁是处理政治事件，这主要大家人看到，后壁也无做啦。临时我讲，我就讲啊，临时间阿扁啊去互手甲靠的时候，我讲阿扁有啥物罪，我绝对袂相信。第一点，读幼稚园、读国小、读国中、读高中、读大学，每一个人拢是头一工新生去学校嘛。出社会去食路路，你去一间公司，你嘛是新人嘛。阿扁啊，过去要做过总统，入总统是毋是新人？新人了，伊敢有法度用家己的制度，伊嘛是爱用古早的制度，照迄个制度去行嘛，烧锅炒水，敢毋是？但阿扁有代志，正常拢有代志嘛。因为迄是阿扁啊，毋是阿扁家己设立的嘛，是国家的制度嘛。最近我咧看即个，国民党是讲国民建设。我伫美国、伫欧洲世界各国，我捌看过选举的行政首长会使出来讲，你若投刘炳美，你若投郭正年，我就甲你补助100遍。这伫外国绝对要行来，因为国家爱有长远长远的一个计划，国家爱有一个健全的一个制度，毋是讲选举时总统、行政院长会使到处开支票咧，支票上面，支票是个咱的钱咧。伊开的支票拢是咱的钱，伊凭什么原因、凭什么理由用咱的钱是4年开支票？迄种支票要开，行政资金要开的支票，一定要经过立法院同意，对不对？你这个知影嘛？立法院有一个预算权，立法院是管台湾2300万人所缴纳的税金，拢伫立法院啊，所以大家是要去用乌金平，乌金平遐尔好，因为2300万人每年缴几啊条钱。拢伫乌金平的手头，现在大家对乌金平较好，因为你若欠早餐两盘，伊会当来到3工；你若欠钱，伊会当甲你学生。所以大家对乌金平遐尔正崇拜原因啥？伊纳入全台湾所有台湾人缴的这个税金，而且税金要哪开？你拢唔知影。甲今仔日为止哦，今仔日2014年11月7号。迄是讲吼，甲今仔日止哦，立法院也无决算权，你听有啥物叫做预算权、甲决算权、预算权、甲决算权，就是讲，你每一工互你囝200块，你敢免讲你200块哪开？以前咱知影讲，我逐工互你阮囝200块，食早餐、食中昼、买啥物事，你现在会知伊开水物件零死嘛吼？咱无咧，咱干来用公安缴税金。立法院是移交开发这国个的预算，咱拢知影，因为无决算嘛。一间公司到年底一定要决算，
你才知影讲较无就是。那他即摆为止要啥？消化预算，年天去搞，你只要去提发票、提收付、提来报告，啊，就是咱甲消化掉。伊讲今年这钱也无开掉，明年讲变袂来，全世界无即款国家啦。阮是外国政府吼，一仙5年拢互你袂走去，伊一关卡一关，一关到一关。所以咱爱学啥？是新的观念、新的精神。啊，这改革讲爱忍痛吼，你改革就爱忍痛，啊，但是。我想讲哦，台湾未来是充满希望啦，因为有咱在座所有这样这样吼，这尔正坚决，这尔正认真，相信后边是无错，所以相信这个国家是有希望的。所以你有相信，今仔日才会大家安尼无少着，你歹死啊，会当踮咧厝诶，甲你诶孙啊，甲恁兜诶人斗阵食饭，甲恁兜诶人斗阵过路，安尼牺牲诶时间才来才摕来拼，实在讲我非常诶感动。对我来讲，拄啊。魏医师就讲，伊讲我逐工定咧行街头，啊咧遐大雨。老实讲吼，我是台湾是吃香喝辣族群，我是台湾是吃香喝辣族群的改变。所有的大官的囡仔，多一两个囝，伊都要我拢知影，因为我是一个小留学生的家长会，所以足侪国民党的大官吼，拢会甲我巴结，拢会请我食饭，啊，如果听我说教，啊，我就甲小弟见笑。伊甲讲，下你来家就讲国民党。然后阮讲有人骂掉的，到20年前叫我加入国民党，伊讲保证互你保护区，我讲我袂他，伊讲啥物原因？讲你的政党双手到位啊，对无？我今仔要加入一个政党，我嘛找一个较潜力性，对无？我今仔做一下伙啊，嘛做一下较稳的，啊做这伙都无稳啊。所以我讲吼，我甲负责嘛，我讲我有兴趣国民党，伊讲，甲阮另外讲奇怪，恁囝选咱对国民党意见在啥？我讲最简单啊，你的双手到位啊，你说就说无啥物，但你说就成就无讲嘛。所以吼，今仔日我拢无加入任何政党，因为我若家己咱讲人有人成立金光党，我要来加入。有人成立金光党，我同意啊。我相信敢若有金光党，伫这国民党诶，哦，所以。这诈骗党。我迄个伊国民党本来咧诈骗吼，所以咱来成立一个金光党吼，这个金光党看会当来压倒这国民党，国民党若无做到，变袂好啦。对，哇，这。因为我吼，这个张文成先生伫1981年去互警总甲害死的，迄年我都接替委选张文成，安尼竟然我倒来去发现去出国倒来，嘛甲调去破坏路遐去。去甲调问啦吼，我你讲咩？我接到迄个警备总部的分单的时阵吼，我是安尼开始话面煞，迄时咧，阮某几人拢讲明，迄时咧来听到破坏路迄路吼，吼，去甲人甩蛋，啊我吼事后我想想，应该是我伫大使馆工作有影响有关系，因为伊要甲我讲讲。我有甲我大使，我讲我下晡3点去破坏路迄路，警总甲我讲，伊讲后摆等来到3个小时。我讲安尼啦，我电脑无转来吼，你拍电话落我讲你的职员下晡去互警总做到，即晚无转来，就该了解一下。伊讲我这我做哩啦，吼。结果我去的时阵吼，我去迄个警备总部报道吼，一个民警去楼顶去啦。啊，一个迄款上校真上下，带到两个即款一个上尉，啊一个片面，我就甲我问我讲，王先生最近有没有去参加什么活动？没有啊。你讲国外呢？没有啊。没有啊，我没有啊。好，我们到地下室要去吧。本来听一部地下室，我真正有点鬼了，真的。因为我昨天讲听大家人用来弄，你讲我地下室足恐怖嘛。我到伊讲地下室，地下室，结果对地下室，就是像房间差不多在8分之1啦。啊，里面吼红妈妈，迄个金上下，安尼调一个开落去啊，要求咱变魔出来，哦，我讲来陈总，我接落了，哦，已经有一个金毛鱼啊，就开始讲面了，你讲咱讲起都蛮巧的啊，什么台湾嘛鼓励，中华民国人在建筑这么伟大的，对不对？那你在台湾鼓励，啊谁讲的？我你讲骗我手机嘛知啦，但是我厝里讲出来啊，对不？啊
啊，伊讲你对这些人影响非常不好，非常恶劣，这些人太不应该。啊，人家人你讲我，康熙娘你讲我，中国人民就我保命嘛吼。如果是人家真正比较，或者真的爆出长官的哦，啊，各位就讲好了，那今天就到这里为止。我跟你讲，回去不要告洋状。我不会啦，有什么洋状可以告呢？以前我你在这边讲嘛，啊，所以甲我讲哦，好了，你可以回去了。甲在阮大小甲教，我去甲讲哦，你要转来时唔通甲你转来，唔都叫我称为自己听无？哦，所以我甲讲咧，我讲啊，你是不是派车送我回大使馆？又不用啦，我讲我们大使交代了，请你把我送回去大使馆，啊，由他签收。啊，你想太多了。还是我觉得这样程序比较哦，比较平安嘛，比较合适嘛。好，你既然这么怕了，我就派车送回去。所以我要派一个一个义务车，我派一个主管你嘛，啊，在我等下我在使馆，啊，但是唔使入来，在使馆是500个人口，所以唔使入。就在有时你有好干，打电话叫管理员，部长打电话去，啊，阮在使来签名，啊，我才跟你办公室。迄天以后，下一个月，阮大使拢逐工来找我上班。伊讲你唔通这段时间，你唔通单独处理。所以我一生内底上惊就干那迄段时间，叫警讲你讲你是足恐怖的，足恐怖的。啊，是来讲啊，即摆我就抱这个想哦，只有阿扁应该救出来。哦，台湾的赶紧有机会当家做主，我现在来报奖是，啊，这种可能哦，真正无是当台湾的可能，我哪怕是台湾，安尼讲无？多谢。祝福大家，大家平安，事业成功，谢谢大家，好啦。